自觉站在党和国家大局上想问题、办事情。深圳特区成立40周年大会上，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发表谈话，讲到第45分钟出现咳嗽，也让中国发展更好地惠及世界。习近平这篇致辞全文超过6300多个字，讲到最后7分钟又连续咳嗽，引起大家关注。大约3分钟时间，习近平咳嗽4次。虽然官方直播画面都没有直接拍到咳嗽画面，但隐约可以听到习近平中断谈话喝水的声音。这场纪念大会上，台上主要来宾分成2排入座，彼此座位安排都至少有1公尺以上距离。但与台下与会者不同的是，都没有戴上口罩。受邀出席的香港特首林郑月娥被安排坐在台上第2排最左边，与主位上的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相隔有一段距离。但港媒关注的是，林郑上周5曾出席香港管弦乐团的音乐会，而乐团其中1名演奏者已經初步確診感染新冠肺炎。始終因為個樂手吹嘅時候係向前吹啊嘛，咁所以前邊嗰啲表演嘅其他樂手咧，都可能係會接觸到佢嗰啲飛沫嘅。從樂團公布的表演畫面來看，樂手之間都有透明膠板隔開，弦樂手都戴上口罩，吹管樂的沒有。慎重起見，已經有100名團員送往檢疫中心隔離。至於當天出席的特首和民政事務局長，港府表示2人看表演時全程都有佩戴口罩。林鄭月娥中場就離開，而且觀眾席距離舞台超過200公尺。不屬於密切接觸者。特首辦公室特別強調，林鄭月娥在出席深圳特區周年大會前，已經不止一次接受病毒測試。TVBS 新聞綜合報道。網上看新聞，請下載 TVBS App 或直接按訂閱 TVBS 新聞頻道。